Hello， 欢迎大家收看1800新闻1.0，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佑轩。新闻一开始，当然要带大家来关心的就是凯米台风的最新动向了。目前预估呢，它是有可能会登陆在宜兰、礁溪、头城这一带，而且呢，不排除它的路径还有可能持续再往南走一点。所以这一次呢，当然就是东北部还有西半部地区呢，首当其冲，特别是在北部的部分。所以今天台北市长蒋万安也被问到了，有没有可能会放台风假呢？他目前呢，今天下午也已经进驻到了应变中心，他表示会持续的观测。请你帮忙。好啊，没问题。有看到了哈。多花款。在地居民一见到市长，立刻上前拜托帮忙。到底什么时候可以完工？对，我先确定8月底会把工程完成。那在这之前，先用台风把它先对高。好，那住户也想要知道当天淹水。里长当面和市长表达居民心愿，就是因为凯米台风逼近台湾，就怕淹水情形再重演。趁台风来之前，蒋万安前一天紧急更改行程，到信义区视察东大排，包含吴兴街沟渠清理都是视察重点。因为这个月10号，台北午后下起豪大雨，酿成63处积淹水状况，尤其信义和大安施雨量破100毫米，吴兴街松仁路一度淹水，就被议员直指信义南港区都没被列入明年的治水计划。上一次也是这边受灾比较严重的里纳入到自主防灾社区，公共建物的防洪基准线，我们特别基地地面的高度，我们至少加高30公分的数十亿，我们希望让全市降雨的容受力从现在的78.8毫米提升到88.8毫米。上次豪雨袭击，垃圾淤泥全都瞬间冲进东大排里。这回除了清淤，市府已经备妥大约60个太空包来导流。不过凯米台风路径再往西修，看看气象署公布各县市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一共有8个县市超过90%，北市更来到97%。周3、周4最靠近，是否有望放台风假？今天下午会进入到 EOC 由我亲自主持的防台准备会议，届时我们会听取最新的讯息以及台风的路径，那届时我们会才有更精确的讯息来做一个判断。也许这回蒋万目标不再最帅市长，面对今年首个台风，要先严防再淹水。TVBS 新闻台场报道。好，所以现在都要做好这个防台相关的因应了。像是在台南大内呢，这里是全台酪梨产量的冠军哦。那么呢，现在也正值了终身种的采收期，所以农民今天一早的时候就赶紧先前来采收了。不过在花莲玉里的瓜农就相当的担心，因为目前他们的西瓜还不能够抢收，所以只盼这次的风雨不要造成太大的冲击。果农忙着把刚采收下来的酪梨分类装箱，这酪梨一颗颗硕大饱满。果农说，一大清早4点钟就起床忙碌了，就怕动作不够快，赶不及在台风来袭前抢收完成。惊风台来线无去就无收入啊，就无采管辛苦在栽培。另一头的果园里，果农忙着插竹竿，要把晚生种的酪梨树给固定牢靠。他们得到中秋过后才有办法采收。面对台风来袭，只能采用老祖宗传下来的方法，减少灾损。大骨干给它稳定住，稳定住之后，台风来虽然会摇晃，但是果还是稍微会掉。可是它主要的枝条如果没有断裂的话，它来年它继续可以再生长。台南大内的酪梨产量居全台之冠，但栽种的酪梨品种不一，有的成熟了，有的还不能采收。全面防台，果农们这2天真的是忙翻了。它藏在叶子里面的，它的纹路啊什么都比较好。在花莲玉里，受到天气太热、缺水影响，西瓜生长速度慢，卖相也不佳。面对台风即将来袭，果农难掩担心。最好是不要来啊，因为这西瓜很怕台风啊。西瓜没有办法整片覆盖，所以还是顺其自然。瓜农说，台风真要来的话，只希望有些雨水解旱象就好，这风千万不要太大。TVBS 新闻顾守昌、高志宏综合报道。
好，当然是希望这一次的台风不要造成太大的灾情，而现在不少旅客也都超前部署了因应，像是在今天小琉球的船班几乎每一班都是客满的，整个码头都挤满了人，因为不少的小琉球的旅客担心回不了家，所以赶在今天就先提前结束行程了。另外，在宜兰的赏金船也宣布了，从明天开始一连到礼拜五都全面停驶。船班班班客满，就连甲板上也全是人，可以看到船明显晃动，风浪非常大。凯米台风步步逼近台湾，游客就怕回不了家，小琉球出现大排长龙人潮，大家赶紧收拾行李，准备搭船返家。我们一定是全额退费啊，因为这是天气因素，这不是人为。这几天要来的9组客人，那我们都会陆续通知他们，以免他们白跑一趟。游客纷纷打电话取消住宿或延期，针对这部分业者也表示会全额退费。不止小琉球游客担心滞留，台东兰屿绿岛也加开班次。进车好不好？进车。游客提着行李，手上拿着大包小包，一个接一个上船，这些全都是准备搭船回家的游客们。提早一天，很晃。蛮颠簸的，蛮颠簸的哦，撞蛮大力的。原本礼拜要回来啊，提早一天赶回来。游客原本计划好的3天2夜旅行，也只能无奈提前回程。好，乡亲们可以同一个。另外，宜兰赏金船23号起全面停驶到26号，也考量好大雨可能导致地处偏远山区的太平山国家森林游乐区，连外道路台七线、台七甲线等路段阻断。为了游客安全，园区下午2点已经实施预警性封闭，8条自然步道也同步封闭。实际恢复开放日期将是台风警报解除后滚动调整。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所以今天的气象时间呢，我们就要持续来关注凯米台风的最新动向了。目前它距离台湾当然还是非常的遥远，但是呢，可以说是步步逼近，而且持续朝这个北西的方向来前进。所以呢，目前预估呢，最有可能时间就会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的清晨这段期间，有可能就会先来发布海上警报了。那么预估呢，从明天的午后开始，就不排除会发布陆上警报，而且呢，最新的一报是认为说它是有稍微的往南收一点点，所以有可能会在宜兰礁溪头城附近就会来做登陆。原本呢，气象署是认为说登陆的可能性当然是不排除，但是呢，原本今天早上看它还是比较偏东边一点点，但是呢，最新认为说它目前呢应该不会是擦边球，而是会在这个东北部，也就是刚刚我们说到的宜兰头城礁溪的这一带会来做登陆的这个动作。所以呢，目前看起来整个暴风圈影响范围最大首当其冲的当然就是在东北部的部分，但是并不是说整个中南部地区就可以掉以轻心哦。我们就来看到，因为它目前已经是达到了中台等级了，所以到底侵袭的范围会是多广呢？目前看起来当然就是包含在基隆以及新北还有台北宜兰这些地方呢，都已经是达到接近90%，甚至基隆市的侵袭几率是达到92%。另外它可能涵盖的范围也包含在整个中部以北的地方，包含在整个中南部地区也同样有超过50%的侵袭几率，所以这一次可以说是全台湾都不能够掉以轻心，当然防台的工作都要先来做好了。而这个雨会怎么下呢？可能很多人都会觉得说，今天好像还是很艳阳高照，甚至还是24节气里头的大暑，但是呢，虽然说今天感受上面还不是这么明显，不过从明天开始北部就会先来感受到雨势了。当然呢，明天这个降雨还不是会是最强烈的时候，可能陆陆续续就会出现一些短暂雨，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的这一段期间。不过呢，在明天一整天来说，可以说是越晚雨势会越大。而另外呢，在中南部地区，可能看到明天的降雨定量、降雨图还是有发现有雨势，但是呢，这个雨势主要集中的是在雷雨发生的地方，也就是午后雷阵雨的状况。所以明天一整天断断续续会有雨势的，会先是在北部地区。明天北部呢，可能就会出现比较强烈的雨势，但是呢，真正影响台湾的时间点，则是会落在周3以及周4。我们要特别
留意的就是整个雨势会先从北部，接着中南部会陆续的来做影响。周3以及周4呢，北部是首当其冲的。特别要留意的就是在中部以北地方，还有整个北部以及宜兰、花莲地方，甚至是马祖影响会是最剧烈的。我们可以发现到呢，整个降雨不排除有可能在山区来到豪大雨等级，甚至呢平地也会有这种局部豪雨的状况出现。而礼拜4呢，可以发现到整个降雨又扩散到了中南部，甚至在中南部的山区也出现了这种紫爆的等级。为什么会如此呢？就是因为整个台风目前看起来它有可能是呈现西北台的。西北台它影响最大的时间呢，就是因为它进入的时候呢，并没有整个山脉阻挡，又同时呢，它是逆时针的这样子的吹，所以呢，它就会把整个风势还有雨势非常明显的带进来，同时呢，也会把南方的水汽在礼拜4的时候特别带上来，所以呢，会先雨势降雨的就是在北东地区，另外就是在中南部，礼拜4的时候也会陆续感受到明显的雨势。而到了礼拜5的时候，整个台风陆续的远离台湾，但是并不是说就能够放下戒备了，因为呢，在礼拜5的时候，中南部还是会有豪雨的情况，主要就是因为吹西南风的关系，所以可以特别要留意到的是，这一次的整个降雨从明天的晚上开始，雨势就会陆续的出现，礼拜3、礼拜4将会是它影响最明显的时候。而另外要关注的就是在整个年度大潮的部分，今天包含在高雄、旗津有不少的地方都已经出现了低洼地区有积水的状况。明天还有礼拜4，同样礼拜3、礼拜4同样也要留意，因为这个年度大潮的关系，有可能会导致这个海水倒灌的影响，有可能就会出现比较明显的积水。如果再加上台风带来的风势以及雨势的话，当然不能够掉以轻心，都要先做好防台的工作。而其实呢，今天不少人都感受到还是非常高温闷热的，特别要留意，其实在没有下雨的时候，明天整天来说，包含在中南部地区，也同样有可能还是会来到这个高温特报的等级。所以明天中南部的观众朋友可能还感受不到这个台风的威力，还是觉得说蛮闷热高温的，甚至也不排除来到36度以上的高温。不过明天北部开始就会陆陆续续的出现一些雨势了，所以外出最好是要带上雨具会比较的保险。不过呢，最后我们还是要来看到，其实在浪高的部分也要特别留意哦，因为呢，随着整个暴风圈是陆续的侵袭，所以呢，除了雨势要特别留意以外，当然就是浪高从明天开始，尤其是在中部以北还有整个东半部地区，有可能整个浪高就已经会来到3到6米以上，所以在这几天尽量是避免的前往海边。那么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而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的，则是在国际消息的部分。今天国际上最大的震撼弹就是美国总统拜登今天是宣布退选了。这个消息一出呢，不只是在这个国际上面都非常的震撼，其实就连拜登自己的幕僚团队以及他所力挺的接任的这个贺锦丽呢，其实都非常的震惊，因为呢，传出他们都是在这个消息释出的前1分钟才得知的。但是呢，目前看起来整个民主党的大佬，包含像是前总统奥巴马，还有前众议长裴洛西呢，他们都并没有公开表态，所以最后到底是不是这个贺锦丽来接棒呢？其实各界都持续猜测。This is CNN breaking news. President Joe Biden has just announced that he is dropping out of the 2024 presidential race. 美国总统拜登闪电退选，震惊全球。向来挺民主党的 CNN 主播得知消息，眼眶泛泪。This is somebody that you love. This is somebody that you care about. This is somebody who was there for you. This is somebody you wouldn't be here without him. And you had to take something from him. 时代杂志马上换新封面，延续上回设计。这次拜登已经走出框，换贺锦丽昂头阔步走进来。民主党内接续赞扬拜登的决定很勇敢。President Biden has given a lifetime of service to this country in so many different roles. He is exercising his best judgment for the greater good of the country. 退选决策保密到家。根据了解，拜登先找来2位亲近幕僚撰写退选声明。发布的前1分钟才告知贺锦丽以及白宫幕僚长。不过，奥巴马和裴洛西的动向引发臆测。I think it's curious Obama has not endorsed her today. No wasted time, no underutilized resources, and no regrets the day after the election that we could have done more.
因为佩洛西和奥巴马至今未表态支持贺锦丽，外传佩洛西不希望空降人选，倾向举办党内闪电初选。I think I'm excited that he dropped out. I don't think she's the best pick either, though. I think a change and a woman running is probably what we need right now. 在拜登退选8小时后，捐款电话涌现，民主党募得5000万美元，大约16亿台币，是2020年后单日最高募款额。TVBS 新闻的报道。好，拜登是力挺贺锦丽的，也传出呢，这消息一出之后，贺锦丽她的团队就立刻打给不少党内的众多人士，要来积极拉拢，希望能够提名支持她。不过呢，在这一次的大选当中，如果贺锦丽真的是要代表民主党参选的话，其实贺锦丽她本身是检察官出身，同时她也会对上具有34项重罪的川普，这也成为了美国大选的一大亮点。While I may be the first woman in this office, I will not be the last. 作为非裔牙买加与印度移民后代，贺锦丽在2020年成为美国首位亚非裔女性副总统，写下历史一页。现在支持者看好她再角逐成为美国史上首位女总统。外媒报道，在拜登宣布退选并挺她接任后，贺锦丽周日有大半天都在打给党内人士争取提名。Vice President Harris.I think having served in office, having run a presidential campaign before, is well positioned to pivot and to mount in this limited time. 台湾总统赖清德还是副总统时期，在洪都拉斯元首就职典礼上就和贺锦丽见过面并交谈过。贺锦丽是否也能从副总统成为总统，备受国际密切关注。尤其现在他要面对前总统川普，对比两人角色与经历更是戏剧化。So there'll be a new excitement. Of this notion of the prosecutor going against the felon. That's how the Harris-Biden team are going to position her. 美国总统历史学家分析，贺锦丽在讨论女性堕胎权议题上表现得比川普甚至比拜登还要好。We trust women to know what is in their own best interest. She also worked on voting rights, gun control, and then after the Supreme Court overturned Roe v. Wade.She's really focused on advocating for abortion rights across the country as well. 然而，过去4年，贺锦丽在移民议题上，尽管积极参访中南美洲，并且重金投资协助主要移民国家发展就业培训与企业发展，同时引导拜登政府更强硬应对非法移民跃进。但在疫情后，亚裔非法移民反而比拉美裔更多，削弱贺锦丽减少移民问题努力，也让她被共和党冠上边境沙皇臭名，恐怕成为对手狂踩痛脚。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那么这项消息释出之后呢，各国的元首反应是如何？包含加拿大、欧洲以及澳洲的多国元首呢，他们都发文表示说支持拜登的这一项决定，同时也感谢拜登在任内对他们的贡献呢。不过呢，其实也有挺拜登的这个支持者，他在白宫前面呢接受媒体访问时，一度难过到哽咽说不出话。美国总统拜登抛出退选震撼弹，从各国元首第一时间的回应来看，似乎都松了一口气。President Biden deserves today, I think, to be recognized for once again not putting himself forward first. Fue una actitud responsable, presidente Biden.欧洲多国领袖纷纷在社群媒体上对拜登表达敬意。英国新任首相施凯尔和德国总理肖兹都表示，拜登的决定值得尊重。波兰总理图斯克、西班牙首相桑切斯也表达钦佩和认可，称拜登的决定勇敢有尊严，而不止政界元首暗暗松了口气。美国好莱坞大姐大芭芭拉史翠珊同样火速po文，感谢拜登对民主的维护，赞美拜登将名留青史。另外，曾演出《星际争霸战》的好莱坞知名日裔演员乔治·武警，曾在《星际大战》饰演陆克天行者的马克和米尔也都发文表示肯定。Actually surprising, but positive because I think that it was needed. We need somebody who is younger, who will seem more competent at least. It's gratitude. This is a
But you think about how difficult. You got my phone? 这位选民对拜登的支持溢于言表，先是哽咽说不出话，一想到拜登以大局为重，最后还是忍不住在镜头前大飙泪。无论如何，民主党支持者的唯一目标就是胜选，但接棒的贺锦丽能扛起打败川普的重责大任吗？ I like her, but I also feel like she's not super popular. 支持者和盟邦国家元首终于放下心中大石，但拜登退选后，艰巨的挑战才正要开始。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不过，今天全台股民更关心的是台股表现。今天开低走低，中盘一度是重挫超过了700点，而中场呢是大跌了612点，这也是写下了今年第2大的跌点。 美国大选角力持续升温，也连带影响到股市。周一台股是以22818点开出，随后是走下行趋势，甚至一度下跌超过600点。美选效应发酵，美股4大指数上周拉回，台股周一持续震荡，盘中一度狂泻超过700点，中场以22256点作收，下挫612点，是台股史上第6大跌点，也是今年的第2大跌点。台积电 ADR 上周五下收。 跌幅3.55%，不过其实市场传出利多消息，美国对大陆半导体出口制裁，陆企为此扩大囤积晶片，台积电迎来急单，但股价似乎救不了。周一台积电再下挫，早盘出现938元，中场收在939元，跌31块，4个交易日市值蒸发3兆，股汇双杀。周一新台币对美元收盘32.848元，贬值超过1角，幅度来到0.36%，跌破 32.8元价位，改写近8年半的盘中新低纪录。说今年以来的涨幅已经达到36%。如果你去看季线的这个乖离，就是60日的这个正乖离来到12.2。一个大环境来说，其实 也应该要休息。回归基本面，紧接着要迎来美国科技财报周。Google 母公司特斯拉将在美国时间7月23号率先公布财报，微软、超微、Meta、苹果、Intel 等大厂也将陆续在7月底到8月初陆续公布第2季业绩。我们对于这一次的科技股的财报，包括把说进入所谓的旺季的效应，其实还是给予审慎乐观的态度，尤其在 AI 这边反映到这个趋势。除了科技类股，分析师认为拜登退选有望为基础建设类股、网络通讯、绿能、电动车族群挹注成长动能。美选如何发展，牵动全球股市。TVBS 新闻连续明杰台北上报道。 好，另外来看到让人心碎的画面哦，这是在新北板桥有一间幼儿园被爆出有3名的教保员不当对待的行为，其中有一名女童呢，她是出现了淤青的状况，家长询问之后，老师第一时间还说，这是被蚊子叮的，事后调阅监视器才发现，根本就是老师动手去推这名女童，甚至还有小朋友是出被重摔的这个状况哦，这些画面让家长看了都根本心碎。 双手紧握麦克风，讲到哽咽，甚至直接爆哭道歉。被指控的江姓助理教保员虽然坦诚错误，但家长还是不买单，毕竟受害小朋友不止1人。开心毕业，小朋友在学校留下合照纪念，但这手上的淤青从哪来的？我那小朋友他是谎称说他是蚊子叮，对，但淤青蚊子叮怎么会有这么大块的淤青？ 询问过老师，得到答案说是被蚊子叮，但怎么会淤青一大片？直到教育局通知老师涉嫌虐待。老师只是教育小孩，可能不会多想。可是当你看到那个片段的时候，你就会想到说小朋友被飞下去、飞出去的时候，那个当下是很震撼的。爸爸戴着口罩背对镜头，选择公布校方老师不法行为。毕竟看到监视器画面，心都碎了。但受害的不止1人。因为我的小朋友在午休的时间就是有尿湿裤子，那就是 有被老师就是当众就是叫其他的学生就是将他围一圈，然后老师就是把他的裤子以及内裤脱下来。 新北市板桥一间幼儿园有家长指控孩子受到不当管教，不仅大力拉扯孩子，动手动脚导致淤青，更会以棉被闷头打脸颊，甚至被指控当场羞辱孩子。
事发的今年3月，许多小朋友在园内受伤，教育局介入调查后，警方5月通知家长们看监视器搜证，至少有8名孩童受害，3名老师施暴。这样指控，园方一开始还只是将动手的老师转调行政职，甚至说谎避重就轻，因此许多家长决定提告。后续教育局也针对该园勒令停招。教育局认定6人涉嫌不当管教，分别裁处3位教保员，并公布姓名，终身不得聘任，列管3年级接受研习，并分别罚锾60万元、30万元及3万元。只是孩子长期受到不当对待，有些人害怕去学校，也有人半夜睡到一半醒来哭，对于孩子与父母都是难以原谅的痛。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台北市万华警方执行扫黄，逮捕到多名的应招女子，没有想到却被一户的住户控诉说，当天呢，员警没有等到住户开门就直接破门，害这个门锁都坏了，认为当天的执法太过强硬，但是警方回应一切都合乎规定。大批警力全副武装，荷枪实弹走出电梯门，马上就被分派任务，准备临检攻坚。而他们的目标就是这处分租套房。一进门就看到隔成好几间房间，里面还有灯光，制造气氛。警方掌握线报，里面疑似暗藏应招站，但就在扫荡过程中被指控打扰到住在里面的访客。听到伊就讲零点啊，你讲零点啊呢，无一分钟就弄歹去啊！我店明明我早困啊，我就睡起来啊，我就准备开门啊，就站开啊。睡梦中被特勤队员破门，不少住在里面的人都吓了一大跳。不满警方才刚敲门没多久就破门攻坚，导致房门都因此毁损。事发就在警方扫黄大行动的这天，15号晚上10点多，台北市万华一共有13处被搜索，这回被指控误会破门的也是其中一处，里面隔成11间分租套房，但从2019年至今5年来就在里面逮过11名应招女子，所以这回才会带着搜索票前来攻坚。警方在执行搜索时，会因为案类及现场状况不同，执行的方式也会不同。本案警方于破门时，已有告知，警方在执行搜索，若没有开门的话，会执行破门，所以警方是依法执行本案。警方强调，虽然当下没有查获不法事证，但当天都有持搜索票，是合法攻坚，因此破坏的物品不会赔偿。若民众想要申诉，也承诺会依法处理。TV 中文朱思佩与台北采访报道。夏天到了，想要消暑玩水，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在新北市发生了一起溺水意外，这是一名男子带着前妻还有小朋友到三峡的醒心桥玩水，疑似是不熟悉地形溺水。警消人员获报到场，立刻将男子救起，但是送医后仍然宣告不治。新北市三峡的醒心桥今天下午传出一起溺水的意外，当时救护人员到场后，连忙将溺水的林姓男子送医，只是到院治疗后还是宣告不治。根据了解，死者和前妻以及小孩到这边玩水，过程中有喝酒，但前妻和小孩都没发现男子已经失踪。是附近的钓客发现怎么有人漂浮在水面上，才去询问附近的游客。但三峡河这里现场有告示，因为没有救生员，是属于不能玩水的区域，一旦违反规定，还可以处罚最低1万元的罚锾。到底死者是不是身体不舒服，还是有不熟悉溪流的环境，因此溺水？警方后续也将调查厘清，提醒民众夏天出门玩水，还是要选择有救生员合法的玩水区域，更不能酒后下水，免得发生意外。好，目前台湾少子化已经成为了国安问题。行政院政委陈时中日前就抛出了每个月要补助生育3万元，而预估呢这样子每年就需要500亿元，但是行政院说目前都还在编列考虑预算当中。2023统计台湾生育率全世界吊车尾，行政院政委陈时中抛大补贴挽救法。3万块，这是一个试算试想的一个数目，并没有真正的一个方向，让它负担越来越轻，进而增加大家生儿育女的想法。现行中央育儿津贴金额，第一胎每个月5000，第二胎6000，第三胎7000，直到幼稚园毕业。陈时中以每胎每个月3万元作为方向，一路补贴到上幼儿园前。两相比较起来，现行补贴生3胎每个月18000，未来可能补贴生3胎每个月9万，金额暴增5倍。如果3万的话，给政府养，我这个我也完全同意，是会一个很大的帮助，然后生活上也会多了很多的余裕空间。孩子的一些
些保健食品啊，必备的用品就是奶粉跟尿布吧，2万至2万5左右。补助非常多，应该就可以政府帮养小孩，还有加上你的房子的贷款的话，我觉得这样生活上会比较好一点。而邻近国家韩国同样生育率低迷，0到7岁累计国家补助约70万台币。台湾若能月领3万到3岁上幼儿园，至少就能领破100万。我是请陈时中政委能够去统合一下。那么现在如果合理的计算，证实政府讨论中，只是不是3万还得看预算。同样面临育儿阶段的在野党立委又怎么看？这是一个非常好的 idea， 只要我们减少一些不必要的浪费，1年500亿其实是国家可以负担的。政府的美意，我也希望政府部门可以做整体的考量，从备孕、不孕到怀孕还有产后都可以全方位的补贴。想挽救国家生育率，这议题当然不分蓝绿。这边是纽亚南中华于台北采访到。北市内湖洲美里因为有科技大厂中心进驻，再加上呢附近也是有2栋社宅林立，也因此有不少的人口移入，甚至在这里买房居住。但是呢，附近的潭美国小似乎也成为全台北市最难挤进的小学。北市内湖洲美里近几年周边发展快速，这边就是行善社宅，而旁边就是科技大厂新建的中心，让潭美双语国小几乎成了北市最难挤进的小学。潭美国小新生名额125人，年年爆满。以2018年出生的孩子，今年要上小学为例，周遭4个里就有136人挤不进去。这等于租屋族或是孩子出生后才来买房的，通通没有机会。最远哦，都已经跨区要送到松山区的3民去了，等于你要过一座桥。有很多家长哈，就是来拜托啦等等的哈，就是只为了说，好，我可不可以在学区念书？如果是社宅的住户，孩子只要下楼走路5分钟就能到对面的小学，但是如果挤不进去，就得花更长的通勤时间。因为潭美额满，孩子只能到较远的新湖国小或跨区到松山国小就读，家长接送至少花10分钟。只是现在周遭人口有增无减，除了科技公司总部设立，不少员工还可能带着孩子转学，方便接送。周边已经有2户社宅，未来还要再新建1栋。为了解决潭美国小额满压力，教育局规划公园用地3年内完工新校舍。现在的市政府只有把社宅盖好，都跟推钱，但并没有把小朋友，尤其是公立学校义务教育的这个就学权益做第一个很好的把关，都遇到了事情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只是校舍扩建了，被逼着跨区就读的孩子也已经小学毕业了。TVB 新闻李国正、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好，今天是汉光演习的第1天，国军执行战力保存科目，除了是海军军舰呢紧急出港以外，包含空军 F-16V 以及幻象战机，也是在清晨的时候就从西部移往东部基地。针对起落架进行飞行前检查，汉光演习第1天早上接获命令后，随即升空转场。首重战力保存 F-16V 与幻象战机纷纷从西部转往东部基地，海军磐石舰也受命从苏澳紧急出港，并同步强化淡水河防。内置炸药的3个油桶串成一组，在河口定锚交叉部署，接着 M3 福门桥车上的工兵再将浮动平台撒落河道。上头钢刺猬搭配的杀伤雷构成坚韧防线，不让敌军气垫船有机会再往内陆推。而教召人员一早则在八仙乐园集结。今年的汉光演习由于没有剧本，而且采取实战化的方式，所以他们呢将会以轮班方式24小时就要在户外，主要是为了熟悉阵地。但就在汉光前夕，国军侦获12架次共7扰台，包括1架次无人机，还有7艘共舰、1艘公务船。同时，日本也揭露美军 MQ-4无人侦察机近日绕台海至南海附近飞行，而正值汉光演习，中南英德也特别发文提醒。配合演习顺序，将分区实施警报管制。从22号到27号，民众将会陆续收到避难简讯，模拟台湾遭受飞弹攻击，也考验民间紧急应变能力。TVB 追踪前洪富豪、刘天天会台北报道。
不过，中共海警今年对于台湾造成的威胁其实是非常多的，特别是从空照图就可以发现到，中国大陆的造船厂似乎正在打造和这个飞弹驱逐舰同规模的新型海警船。台海防卫需求与日俱增，海军沱江级巡防舰陆续加入前线队列，而设计系出同源的海巡安平级造舰同样加快脚步。请直评。军用船体构型略作修改，用于执法，却保留了平战转换机制。我国寻求的是增加不对称作战，以小博大可用之兵。类似做法之于中共，却是让第二海军规模整体膨胀。目前应该是把052D 的这个飞弹垂直飞弹发射架这边做一些拆除，然后让这种相同的船底、相同的模组来打造海警的一个舰队，模组化的生产。同样的一样的船厂，它可以去维修海军的船，也可以去维修海警的船，所以它在这一个人员跟后勤上面都可以做到一个统一保捕的作用。中国大陆微博上海江南造船厂的空照图持续被更新，建造中的新船体和解放军7000吨的052D 飞弹驱逐舰整体大小跟构型十分相似，空间布局上却明显少了飞弹发射装置。准军舰规格的新款海警船揣测四起。原来1000吨以下的大概基本上我觉得它数量已经差不多够了。它现在开始做的大概是1000吨以上，所以你会发现中共在过去大概这1-2年，就把原来海军的056大概超过2000吨的22条船都移给他。那4000吨基本上它就是照着054A 的版本，它其实它型号就是叫818型的海警，是052D 版的海警，它也会在做，而且船数量我觉得至少在10艘到20艘以上。那另外1万吨的，我觉得它也都在做。因为有所需求，所以打造。美军退役海军上校舒斯特日前公开指出，中共大型海警船一旦成为造舰趋势，反映的是行动范围将常态性向第一岛链之外扩张。你说实际在太平洋或第一岛链要有这些海军实际上面的一个冲突或作战，相对来说几率不一定很高。但是在海警上面的冲撞、水柱，或者是甚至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冷兵器的运用，这个情形是存在的。编列一些其他的预算列到海警上面，一样可以做到保育他们海疆的一些作用。中共目前来讲，它执法来讲，它不是单舰执法，它大概出去都是一个编队，大概都4条船或5条船这样子去。其实中国大陆它现在想做的不是说我只是做近海的执法，我觉得它未来慢慢的会不会用这些海警船到亚丁湾，或者到其他中国大陆的沿洋。那如果它未来要往外去走，当然它就需要更大的，可以支持它长期在海上，它一直在铺陈一个东西，就是它多海警执法都有法律依据。在更大的船队规模和持续补强的海警法双重支撑下，不止日菲等国倍感威胁，我国今年从金厦水域执法意外引发的一连串争端，延伸到国际渔船遭到扣押，余波是否随着两岸僵局和多样化准军事手段难以平息？因为就我们知道，2018年中国海警已经归武警管辖，那武警是归中央军委会，所以换句话说，它的海上执法部队基本上是一条边的这个指挥链嘛，所以它这2个优势基本上就可以盖过我们的海上执法部队的这个能量跟强度了，包含北京本身都不愿意让这个事态继续升高了。对，那它只是在测试你的反应跟你的准备而已。对啊，所以它的优势就是它的量体大，它的主要目的还是用这种低强度，就是介于战争跟和平之间的汇聚行动，然后目的就是要改变现状。然后否定掉你的管辖权，从治权着手抹消主权定义。当中共海上执法能量和军力同步扩张，温水煮青蛙的威胁不容忽视。TVB 新闻高子尧、罗世鹏、张志明业余报道。好，接着来看到的是卖房纠纷。台中一名张姓男子卖房卖了1250
1250万元，这是卖给了一名倪姓男子。但是呢，这名倪姓男子他是先交了头期款之后，其余都是向银行贷款的。没有想到，当银行要拨款的时候呢，倪姓男子却被以这个诈欺罪遭到羁押禁见，所以呢，银行就不愿意拨款了。这让张姓男子是相当的无奈，因为现在房子已经过户了，钱全都拿不回来。张姓男子日前透过房仲要卖屋03年20几坪3房1厅的公寓，不过他过户给买家后，却接获银行临时拒绝拨款。他无奈表示，钱拿不到，屋子也要不回来，打官司将近1年多，让他身心俱疲。因为这件事其实也开庭开3次。然后感觉法官跟地政在互推皮球，民事推给刑事，还去看医生，然后常常半夜都3点多就惊醒。还原完整的过程，张姓男子说，去年7月他透过房仲要卖房，以1250万卖给了倪姓男子，对方交付约250万当头期款，也向银行申请对保贷款，双方约定9月要交屋，也向第三方签署了履约保证书，但就在9月底最后1周，银行要交款之际，倪姓男子就因为涉嫌诈欺案被法院羁押禁见，名下的财产全都被扣押，加上他的账户遭到警示冻结，银行拒绝拨款，导致张姓男子钱拿不到，房子也要不回来。银行端联络不到这位买方，然后后来才发现说这个买方因为涉嫌诈欺罪，所以说银行发现这件事情之后，银行就不借了，银行贷款设定是没有办法涂销的，导致说这间房子目前变成新的买方的名字，但是房贷还是由前屋主持续的去缴纳。当时房仲也帮忙张姓男子一起打官司，但他们无奈表示，因为案件涉及刑事加上民事，所以就算他们民事胜诉了，检察官还是会认为房产就是买家倪姓男子的不法所得，房子恐怕还是会遭到法院没收被法拍。大家都说我很衰，我是地狱倒霉鬼，真的买卖。张姓男子直呼超级衰，没想到会把房子卖给诈欺犯，只希望司法能够还给他公道，能顺利把房子要回来。TVBS 新闻的王涵亮反映台中采访报道。而持续追踪这一起买房纠纷，这一名买家呢，他是因为涉入了上千万元的诈欺案件，所以他名下的房产还有400多万元的存款都是被扣押的。尽管他提出抗告，但是法院还是判定是不法所得。买卖房屋双方明明都签了履约保证，买方合法申请贷款，银行也对保通过核贷，卖方照程序把房子过户给了买家。这时银行发现买家的账户被列为警示账户，疑似担心买方日后不还钱，终止了买方贷款，就不拨款给卖方了。现在面临的困境就是房子被法务部调查局扣押，但是法务部调查局不一定会把这间房子归还给这个买方，因为法务部调查局认定说这间房子可能是这位买方有不法所得去购买的这间房子。买主倪姓男子因为诈欺案被告，遭4个月羁押期满后，目前已经释放，只付了头期款的房子已经过户到他名下，遭到扣押。房子的原始主人失了房产也没拿到钱，两头空，告上民事法庭，要求倪姓买主返还不动产所有权。对方却说会去请求不要扣押房子来还给卖家，但他实际上不服地院裁定扣押房产，提抗告时却说他涉入的诈骗案并没有拿到1049万多元，还强调自己名下的房子实价登录就有1250万，已经超过原本裁定认定应追缴的犯罪所得，因此认为不应把他的房子400多万的存款跟170多万的车一并扣押。房屋出售者，房屋已经移转登记给被告，他拥有买卖价金的权利。银行因为拨款流程不顺利，那因此出售房屋者可以向银行跟被告请求给付该价金，至于犯罪被害人那些诈骗被害人可以就房屋来追偿，这才符合交易的公平。有律师认为，买方贷款都已经对保完成，卖方也移转登记过户，银行应该依约将买方贷款金额拨给卖家，否则原屋主也就是卖家可以依履保合约告银行。另外有其他房仲说，买卖房屋虽然无法确认双方的所有背景资讯，不过有些人也会透过司法院裁判书系统以名字来查询是否有相关的犯罪疑虑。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好，怎么会搭车搭出一肚子气呢？这是有一名民众叫了 Uber， 当时呢他还有行李箱，没有想到呢这个司机就说有规定说不能够碰触客人的行李箱，所以呢这个民众呢他就自己把行李箱放进了后车厢，但是他还特别讲说，其实你不用特别这样来提醒我。没有想到呢这司机听了之后，竟然是怒气之下把他行李箱丢出了后车厢，接着呢就把车开走了，只留下客人独自在现场。那司机就是开车门，下车之后就马上过来跟我朋友示意说，我们现在司机都不能碰乘客的行李喽。Y 小姐好傻眼，21号中午她叫了一台 Uber 来信义区的饭店外，没想到司机好奇怪，说现在规定都不能碰客人行李。Y 小姐虽然满头雾水，但表示自己搬就好，不用还要特别这样说。没想到司机听了以后大爆气，把已经放入后车厢的行李甩出来，直呼不在了，讲话什么态度？更马上快速把车开走。司机单手握着其中一个袋子，让他不平衡的状态就把袋子直接掉到地上，翻倒那个汁就有点露出来，那我有些衣服就会有点沾到，还离车子这么近的距离，他就直接超快速的直接开车就走。那个速度感会让人家觉得很害怕。司机不仅拒载，态度又很凶，让 Y 小姐又生气又害怕，决定向 Uber 投诉。不过客服回应需要1到3个工作日处理，并给了50元的乘车点数。但 Y 小姐并不是要钱，而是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和道歉。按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38条的规定，如果任意拒载乘客，可以处刑台币600元以上1200元以下的罚款。而 Uber 则回应，平台和合作车队没有不能碰行李的规定，针对这事件会和平台合作车队调查，并且提醒驾驶提供良好乘车体验，就盼类似纠纷不再发生。TVB 的新闻，谢谢新刘轩，新北这么导。高雄有一位民众，他点了290元的炸鸡餐，他是点外送，但是呢，他没有办法及时取餐，所以呢，他就有备注说要把这个餐点放在特定机车的保温箱里面。没有想到呢，外送员疑似是没有看到，最后这些炸鸡全都被流浪狗给吃下肚。外送员依照送餐备注，把餐点放到蓝色3轮车后方的篮子上。离开前还特地拍摄照片上传系统，确保没有争议。大多数外送员都会像这样，依照顾客需求，把餐点放在指定位置。他有个明确的标示，我就会跟他照他的备注去留。不过日前有民众点了炸鸡，最后全都变成在地美食。原来高雄一位民众在外送平台点了290元的炸鸡餐，并且备注希望能放在指定位置，但外送员不只放在地板，而且餐点全都被附近的野狗翻遍，让民众气得破网。他可能没有看备注，他直接把我的餐点放在门口，结果6点我一回到家，发现我的餐点被狗吃的乱七八糟这样子。清晨4点多，一只米黄色的狗狗走了过去，而它疑似就是偷吃炸鸡的肇事主。虽然没有拍下小狗的犯案过程，不过大约清晨5点左右，有民众路过，地板早就已经一片狼藉，餐盒掉在地上，满地都是薯条和甜不辣。那天我在加班这样子，我没办法回到家，自己清掉。当然是很不高兴啊。当时民众就是像这样子点了餐点之后，希望外送员能够放在指定机车的保温箱里。不过外送员疑似是没有看到餐点备注，就直接把炸鸡餐放在门口地板上，最后变成狗狗的大餐。不过我们骑摩托车走过来，超这个位置，就看到有薯条就这样撒在这里。民众的特殊需求百百种，不过平台业者表示已经退款给消费者，另外也会在日后提醒外送伙伴一定要特别留意。TVBS 新闻吴中勋、徐敦高雄报道。好，接着来看到买房议题有受到少子化的影响，所以现在呢，包含在台北市大地区呢，都不少的建案都是以这种小宅的房型居多，而且一推出都立刻秒杀。这间它是37.87坪的3房，基本上像这边它都有在3米多的宽度，好，然后现在都是做这种低台度的窗户，客厅、餐桌的空间宽敞，还有大片落地窗，采光明亮。建案一推出，没过多久就完销。
这是桃园经国重划区，可以看到像这样子的标准3房呢，非常的受欢迎。而不止这种大房型之外，小宅一推出更是直接秒杀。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现在少子化，小家庭的户数多，小宅供不应求。只要是小宅建案，几乎都能秒杀。这样的情况从双北延伸到桃园，新完工住宅坪数相比以往缩水，但总价相对低，销售快，成为建商心头好。所谓小宅化，大概就是把它定义大概30坪以内左右的房子。那现在新房子几乎大部分都是这一类的房子。那这一类的房子，从10年来是从占比是从30% 到现在的48% 左右，所以就可见这个整个小宅化的趋势是非常的明显。少子化影响导致住宅不需要太大空间，又再加上都会区的房价不断上涨，对年轻人来说买房都难，更不用说标准家庭房。而这种情形也发生在东京。东京寸土寸金蛋黄的23区新大楼，平均价格首次突破1亿日元，使用坪数大约20坪，比10年前减少4%。房价变贵，但空间缩水，对一家3口、一家4口来说，居住空间都太小。东京的房子比较小间，很多都是 one room， 就是所谓的这种雅房或者套房。那是因为就是可能上班族这种单身的需求比较多。以都市区来说，大部分都是2LDK， 就是2房1厅一个算什么就是用餐的空间这样子。所以其实基本上小朋友大一个就已经很满了。那如果他要到第2台、第3台，的确以空间上来说，要么就是大家住得非常的挤，不然就是可能小朋友大了要有自己的空间，他们就希望跟小孩分房。那还是需要另外再找大一点的房子。2023年，日本全国生育率全部下降，创1999年以来的纪录，其中东京都只有0.99。唯一平均生不到1个小孩的行政区。根据日本总务省人口移动报告，2020年以后迁出东京的人高于迁入人口。2023年迁出已经超过1.2万人，比起成年人，幼儿迁出情况也很多。9岁以下婴幼童有7700名户籍迁离东京，比10年前高出2.8倍。因为现在其实地铁都很方便，所以其实郊区就是一条线可以到，不会有感觉到。就是虽然通勤稍微远一点，可是房价只要过一条河就会差非常的多。日本对于租税方面吗？租税方面给予就是比较大一点坪数的房子，它是有一个算是怎么讲，就是你可以申请补助的。那这个补助可能可以领个10年这样，所以像如果太小的物件，就是它没有满它指定坪数的这种物件是没有办法去申请，你要到比较远的地方才买到比较大的土地，那的确这个租税的部分也会是大家考量的一个原因，因为如果你在都会区就是要到这么大的坪数，那你的预算就要非常的高。为了让住宅坪数足够支撑家庭需求，日本也有部分区域祭出套房税打小坪物件。东京有18个行政区制定条例，要确保集合住宅提供让家庭居住的坪数房型。那日本上面的一个操作来说的话，可以观察得到，他们其实在这几年低出生率的压力之下，确实是做了很多的调整，包括了可能补贴亦或者是住宅政策的一个改变，但是我们也可以观察到，以台湾现阶段的现状，确实不大容易能够效法他们的方式，甚至于达到一个更好的效果。一方面，台湾多数是双薪家庭；那2方面来说的话，我们在托育上面也产生相当程度的一个问题。影响少子化的外在因素多，但在房价、物价齐涨年代，负担不起都会区昂贵房价，恐怕仍是助长都会人口外移的一大主因。TVBS 新闻严瑞生、刘军台北、桃园采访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